如果苦难在今天选择了我们，那我们就去创造一个明天。你记得吗？坡上桃花吐艳的芳香，江畔白葛蒸馏的时光，拥挤的城市，熙来攘往的奔忙，提着时间的灯烛，追逐幸福的印章。With international solidarity and China's strong resolve, we are confident that together we will win this fight. 我忘不了墙上那抹仇人的月光。路口那阵揪心的彷徨，空荡的街巷，震耳欲聋的回响，我对着窗外许下无数个愿望。 At this difficult time, I'd like to express my deepest solidarity with the people of China confronted with this public health challenge. 春天已经到了，像是和未来的约，它从来不让人失望，像是冬去的长江，坚韧流淌。چینی ها خیلی به من کمک کردن، منم باید برشون جبران کنم. なんとか早く収束して元の生活に戻ってほしいなと。未来就在那儿，像看着你的一双眼睛，总是让人紧张，像是早晨的太阳，冷峻而惶惶。相信未来，所以拒绝在时间里流浪。生死存亡，就勇敢大干一场。一曲离骚，放手和自己较量。平穏な生活に戻ることを40年来の友人として心からお祈りしています。武汉加油。 And to support China and those other countries that might be impacted in these difficult circumstances. 武汉加油。相信未来。所以在不可能的次元垦荒，一把声音就能够拆掉人心上的高墙，一个晚上就会升起一轮新的太阳。相信未来，所以让希望披挂登场。和你在一起的这个春天，赤壁烈焰，东风飞扬。所以相信未来吧，朋友。未来正在我们双手里生长。感谢在武汉奋斗的医护人员和一线的其他的工作人员。中国一定会破茧重生，中国加油！在俄罗斯的全部的学生都在支持你们。中国加油，武汉加油！相信有一天我们再见到熟悉的家乡，那片野火烧过依旧滚烫的土地，是我们相遇的新故事，老地方。Confía en el futuro. Laben an die Zukunft. Desde luego, creemos en el futuro. Mireo, sin chistes más. Believe in future. Believe in future. Believe in future.